人之初，性本善，没番号不给赞。生日本，人未断，进天坛，自口难。他苦练瑜伽，只为自己树懒。他以原始人的欲望，射破日本僵固的丛林生态。他是晶片设计界的联发哥，森林Genji。この番組は幸福腐敗兵法多人運動復興協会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一般谈到男优，我们脑里面浮现的通常是17.5度金手指加藤鹰、阳光肌肉男清水健、暗黑木村拓哉南家野、老当益壮德田正男、变态淫魔好伦不是变态淫魔吉村卓。这些名人堂等级的男优呢，个个身怀绝技。然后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一位森林猿人呢，我给他称号是学霸字口男。森林猿人高中学历偏差值高达78，换算成台湾的 PR 值是99.7，这种成绩要上东京大学并不困难。然而他每天沉迷于练枪，甚至练瑜伽也是为了吸头树懒，苦练柔软度就是为了成为字口男。字口的日文是 serufu 飞啦，汉字呢是一人尺八。如果想学更多日文的话呢，还有 auto 飞拉起。不会打日文的话呢，也可以试看看英文关键字 auto 飞拉起。不是，你太急了吧？怎么现在就在 Google 啊？根据金赛报告指出，只有不到1%的男人能够成功字口，柔软度和膨胀系数是重点。每1000人只有2到3人能够自爆。森林猿人他高中念的是名校，但是他最后没有进入东京大学 Tokyo Daigaku， 反而进入东京热 Tokyo Hot。这究竟是自甘堕落，还是对社会体制的冲撞呢？森林猿人的本名是没有人知道。不过在出道的时候呢，爱情动作片导演古河先生觉得说，他皮肤蛮黑的有点像森林里的原始人，所以帮他取了森林猿人的艺名一直使用到现在。他虽然长相像原始人，但是智商非常的高。高中念的是竹波大学附属居场高中，简称竹居，录取率比台湾的建国中学还低，每年大概有60%以上的毕业生都可以考进东京大学。但是呢，作为天才高中生的他每天想的不是毕业后进入大公司工作，那他在想什么呢？跟你一样，他在想色色的事情，就和你一样，整个脑里除了色色的事情没有别的事情。他高中交的女友不想和他色色，就和你一样，所以他每天就靠就和你一模一样啊。Kobe 打篮球自干，森林猿人练瑜伽自爆。人家上台报告，他在家里努力练瑜伽，提升柔软度，自己口头报告。虽然说虎毒不食子但他不是老虎嘛，他是自己和自己双修的森林猿人。不过当他口头报告结束进入三摩地的圣人模式他也会觉得自己到底在冲啥小。前面提到他高中的女友不愿意和他色色，但是他还是很想要色色，所以他搭上电车前往位于横滨黄金町的岛瓜处，找了50路的泰国小姐，喝完这杯高温泰奶，森林猿人表示：なんでわざわざおばちゃんに行ったんですか？それは安いんですよ。それどうやったんですか？最初の。もう最高でしたよ。やっぱそうなんですね。タイ人のおばちゃん。ね。いや思い出された。今思い出された。おばちゃんみたいになってます。おばちゃんがリアクションじゃないです。本当にやっぱいいなって思いましたね。オナニーとは違うわって。至于高中的社团呢，森林猿人选择了游泳社水泳部，多么经典的关键字啊！他在社团里快乐地看着妹子穿泳衣游泳，或许快乐过头了。毕业前他发现自己的成绩已经严重落后，他原本能够进入东京大学东大，最后却进入了东京热东热。
照理来说呢，明星高中的资优生进入一流的国立大学，取得大手企业的内定，从部长搞耕作一路成长变成社长搞耕作。森林原他的高中同学不是东大，不然就早稻田庆应毕业的。听到他跑去当妖精打架动作片的男演员都劝他说：“你赶快离职啦，找一个正经工作。”不过森林原其实是有名校自尊的，但是他以自虐的心态来超越这个自尊。自虐是透过痛楚来感受生命的存在。他带着名校的自尊去当演员了，不止以前的同学嘲笑他，连公司的前辈也嘲笑他说：“你父母是做什么的？顶多一个月赚40万日币吧？你知道我2天就赚30万吗？”老实讲，听到自己的父母被羞辱，当然会生气啊。但是看到这一位前辈的钱包里总是放着100万的日币现金，所以虽然当不成部长搞耕作，但换个跑道当猿人搞耕作，人中出吕布，爱情摩天轮，好像也可以发大财。不过现实是残忍的，森林原人的同梯有清水健，还有黑田优斗，又黑又壮。不止观众喜欢，女演员也比较喜欢和他们合作。至于森林原人他长相就和好伦一样变态，所以他演的角色通常是奇怪的跟踪狂，不然就是足不出户的宅男。总之都是一些变态啦，不然就是阴沉的角色，就跟你一样啦。但是森林原人不抱怨，他将内心的自卑、学霸自口男的猥琐，还有那杯初恋的高温50度太奶，全部融入他的角色中。他成功演活那些别人不愿意演的角色，或者说他和周杰伦一样，永远在演自己，永远在做自己，所以他红了。不晓得各位好不好奇森林原人红了之后，他的家人有没有看过他的片答案可能只有他们家人知道。但是森林原人他的哥哥的同事都看过他的片子，所以森林原他哥哥在公司的外号是森林原人哥哥凶原人。作品を見たかもしれない。どうなんですかこれ。それはないと思いますね。さすがに。お父さんとその話じゃないですけど、兄とはあって、兄は職場で弟が AV 男優だっていうのはまあ知れてるらしくて、ちょっと言いたくなるのかな。どっちが言ったのかバレたのかわかんないですけど、兄原人って呼ばれてる。大家都知道我很少看骑兵片，因为我不喜欢买。所以呢，当原田老师的学术纪录片 ABP 601横空出世之后，我看得好高兴好正好漂亮，而且是步兵，没有马。而且我发现一件奇怪的事情，就是当森林原人结束之后，立刻有一个长得跟他一模一样的人出场，继续倒耕作。所以一开始我不认识他嘛，我以为森林原人是双胞胎。但后来出现第3个森林原人，第4个森林原人一样就是就这样一直爆炸，一直爆炸，我才发现这不是什么森林原人4胞胎系列，而是在我眼前精益求精、爱到无命不知惊，比连发科更厉害的一刀未剪4连发森林原人在 SERO 390这部学术纪录片里面呢，他自称最高纪录是多少？不是一夜7次郎要再乘以2一天14次。1日で14回ぐらい。那我个人呢，基于学术上的用途去研究了森林原人的晶片设计的制程。我发现呢，主要的秘诀有2个。第一个是一日一餐，第二个呢是对于色的执着。一日一餐也就是间歇性断食，并没有想象中的难。但是如果对于色的执着强大到可以让你去练瑜伽自口，甚至放弃进入名校的美好机会，请问有几个人有这种坚持呢？看到这里呢，可能有人会说爱情动作片演员听起来就不正常，正常人还是找个正经的工作吧。但是呢，最近我们可能会慢慢发现传统所谓的正经工作正逐渐被 AI 取代。过去大学念外文系，毕业以后当翻译很正经吧，但是现在 AI 成本超低翻译速度超快。过去我在学校念企管系，做 SWOT 分析，做投影片很正经吧，
但是现在 AI 一键生成。过去在学校念资管系当师承工码农，现在呢 AI 写程式超快，还会呛人类说自己的程式自己写啊。所以我们该如何面对这些焦虑呢？这个时候暂停一下，踩一个刹车，停止追逐无尽的网络资讯，静下来，深入文化与历史，找出其中的变与不变。在日本呢，有所谓的义道还有道乐，譬如说茶道、剑道、樱道，不对，樱木花道、花道、旗道，这一些以道为名的传统技艺呢，就是所谓的义道。日本的匠人精神让这些职人一辈子只钻研一件事情。围棋是人类智慧最高展现，围棋是一辈子的事情，一辈子只下围棋，这就是我的棋道。好，围棋是一辈子的事情，然后呢，AlphaGo 对决人类最强骑士根本是在虐菜。茶道呢，也只存在于电影还有才艺教室里，一般人平常都马在喝手摇饮。北七嘞，这个世界一直在变，所以义道会被取代，但是道乐不会变，所以道乐不会被取代。什么是道乐？所谓的道乐是沉迷于某种爱好或者是享乐，不是以功利为目的，而是纯粹出自于个人的热爱，还有想要体验这件事情。譬如说我们去大阪都会看到好大一个螃蟹螃蟹道乐的意思就是纯粹喜欢吃螃蟹。而钓鱼道乐它不是为了卖鱼赚钱，只是纯粹享受钓鱼的乐趣。道乐其实就是一种为了体验快乐而投入的极致爱好，你不在乎金钱回报，而是爽最重要。AI 可以帮你做很多事情，但是 AI 没办法代替你爽啊。更有趣的是什么？道乐到一个极致，它也会成为义道哦。時うどんっちゅう落語を聞いた。江戸では時そば言うらしい。勘定中に時間を尋ねて銭をごまかすっちゅう話。うちも真似してやってみよう。ひふみよいつむななや。今何時や？すんません。うち電子決済なんです。其实古代的人很可怜像一休和尚年代的人，他们娱乐是什么？只有看滑稽话。后来到江户时代呢，滑稽话变成了落语就有点像中文里面的单口相声谁在一垒？我不知道，三垒。但是日本的落语呢，已经变成文化遗产了。现在的年轻人都是看漫才。漫才的起源呢是万岁漫才，一开始只是为了新年期间的祝贺表演只是为了热闹好玩赚一点小费不是什么严谨的艺术和传统的义道不一样。传统的义道，比如说围棋，他们都有头衔围棋有本因坊的头衔，落语家呢也有亭号比如说三游亭。而歌舞伎的四川海老藏，它已经是第11代啦。但是漫才，它不用老师，也没有头衔你甚至不用拜入谁的门下，只要你好笑就好。如今的漫才逐渐成为带有义道精神的道乐，既有职业技艺，也保有娱乐的本质。日本知名导演北野武，他在片尾的演员名单都会写导演北野武，演员嗨子武。因为北野武最早是漫才艺人出身的，漫才从原本不入流的道乐变成主流的娱乐，再将其中的义道精神融入电影里，造就了世界级的导演北野武。森林猿人也是一样在片里是森林猿人，这是道乐；那在退休后呢，成为猿人老师，这是义道。义道永远会变，道乐永远不变。当我们陷入 AI 焦虑时，就要思考什么是不变，而且是重要的。比 AI 人工智慧更重要的是什么？不是传统的工人智慧，而是人体智慧。因为身心是不可分裂的整体。那么比人体智慧更重要的是什么？海绵体智慧。在好人的幸福外宾法里面呢，结合了古人的房中术智慧，以及日本这些万人斩老师的心得，提升各位的海绵体智慧PI Penis Intelligence。只要你注册，随时可上课。Penis Intelligence。老讲，其实只要把妹这么久，最初也有人会质疑说，
把妹还需要学吗？不过从最近的 Andy 老师事件呢，就可以说明了了解两性权力动态有多么重要。千金难买早知道，但是订阅好的幸福派兵法呢，不用千金，99元起，立刻订阅，立刻学习哦，请看备注栏。那如果你不想学把妹哦，也可以小额赞助，或者是购买我最新贴出的生日本贴图 Penis Intelligence。好啦，感谢你们看完一集生日本哦，要记得哦，坊间有很多假的生日本，要认明真的生日本哦。好啦，我要去练瑜伽啦，拜拜。将进酒，杯莫停，生命以忙碌维持秩序，学会了逞强与距离，遗忘了遗忘的勇气，解开内心的封锁，以读对自我的质疑，战胜自己就是最强，幸福不败兵法。